他的感觉就和今朝你一样，是很重要的人。我跟他哪里像了？我就是我，不能拿我跟他相提并论，听到没有？在密室你自己躲过那一件就行了，为什么帮扁罗环挡箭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觉得他的感觉就和今朝你一样，是很重要的人，不能让他中箭。我跟他哪里像了？我就是我，不能拿我跟他相提并论，听到没有？嗯。你看，看看你。他是没事了，你却要受罪。可不就扁大夫的话，他不就死了吗？我虽然不理解人为什么会害怕死，但今朝你说过，生命是很宝贵的东西，只有一次。就像今天赵岩说的，就算是敌人的生命也不可轻视。
你以前是不会说这种话的。好像是，但昭言说的话肯定是没错的。是，昭言说的没错，我说的话你就不听，对吗？今朝，刚才我做梦梦到你了。我？梦到你送给了我一只特别好看的蝴蝶。我送给你一只蝴蝶？对啊，就在我的梦里，虽然只有半张脸，但我还是认出来了。不打开下面那一层看看。你给了我一只会飞会亮的蝴蝶，把它放在食盒下面，等我打开。